妈妈过得好，保一家老小都过得非常好的概念。那当你在煮的时候，如果你的后面是冰箱，前面是火，那你的血液循环就会出问题，背痛心情就不好，不好就会打小孩，对，会骂爸爸，哦，会骂爸爸，骂爸爸晚上打小孩，想到风还一直被吹熄你的火，那你就更。请记得订阅设计家 YouTube 频道，开启小铃铛，并打开西西字幕哦。装潢小学堂上课啦！大家好，我是魏主角，装潢大小事我为你解释。上一集我们聊到了客厅的风水，如果观众朋友有兴趣的话，可以打开我们右上角的资讯卡，可以去做回顾哦。这一集呢，我们来聊一下有关于厨房的部分。厨房其实就是代表家中的财库，你想要投资啊，或者是你想要存钱啊，都跟财库非常有关系。这一集我们邀请到我们最近还是非常火红的简少年简老师来到我们节目现场，请简老师跟我们观众朋友打声招呼。Hello， 大家好，我是简少年，很开心又到小学堂来跟大家分享。今天来讲厨房，厨房其实对财这件事是非常非常重要的，所以从中呢，一定是要非常注意哦。我们来聊一下，就是为什么厨房其实是跟财有关系。其实关键还是在古代的时候，我们讲这个米啊，其实是很重要的东西，因为那时候物资不丰沛嘛，是，所以你家里有饭吃，哇，有这个有肉，对不对？有酒，哇，那不得了，就代表你是一个金喝牙啦。所以呢，厨房是很重要的。那如果到现代呢，你说，哎，这个其实大家现在都不愁吃穿了嘛，可是厨房里面有很重要的一个角色会影响它，就是妈妈。你知道家里面就是妈妈如果过得好，身体健康，哎，家里面就是身比较好一点，因为是家和万事兴嘛，妈妈。过得好，保一家老小都过得非常好的概念。对，我还记得小时候，我妈如果过得不好的时候，我就会被揍。为什么？就妈妈心情不好，你知道小孩已经很白目了，如果煮饭的时候再很痛苦，怎么样就会教训得更凶一点。所以妈妈好，我的屁股就会蛮好的。哎，说的其实是蛮有道理的。那其实厨房有非常多的煞气，我们在很多的节目当中其实都会看到。我们今天也介绍了五个煞，那我们就赶快来进行我们的第一个煞气，是所谓的水火煞。观众朋友可以看一下图面，这个图面所谓的水火煞是指什么样子的概念叫做水火煞呢？老师，水火煞是这样，就是说你的这个瓦斯炉，就你煮饭的地方跟你的水槽距离太近，那通常来说就是没有超过45到60公分，就是很近的意思啊。那为什么它有问题？其实是这样，它是生熟要分开的概念哦，生食跟熟食。对，因为你在这个生食里面，你要在水槽洗一些菜嘛，做一些生的肉的处理嘛，等等的。可是如果你手没有洗干净，你又去碰你已经在煮的那个熟食，那就会污染你已经煮好的食物哦。那这个过程中久了之后，你知道妈妈是每天煮啊，她这个犯错是有个概率嘛，那她每天煮就有机会发生，一发生你们全家吃了就容易感染什么大肠杆菌啊，对不对？或者说生菌上面的问题啊，造成这个拉肚子啊等等的状况。因此这个水火煞是这样子来的。所以其实水火煞跟我们所想的不是说什么水火不容啊，或者是说什么水会去影响到火，火会去影响到水，其实它就是一个生食熟食的概念。是是是。那老师，这个水火煞要怎么样去化解它呢？其实我们关键性还是为了充分避免这个生食熟食的这个祸道，所以中间最好做一个隔板。通过这个隔板的过程中，你在两边移动的时候，因为你会有点K嘛，那因为有点K，你就会想到你要洗手，你会知道你现在在处理生的，等一下再处理熟的，所以尽量是把它分开来，让你有意识说不要去影响到，这样是最好的。哎，那老师，如果像我们设计很常见的所谓的中岛厨房啊，或者是说，如果你的厨房的空间是够的，比方说你再加一张桌子啊等等的，这有办法去化解它吗？如果你加一张桌子，其实本来就有距离啦，那这个距离就足够避免你这个伸手部分。是，所以如果你没有办法在短期之内把你的炉台改成 L 型啊，或者是么字型的厨房，其实加一张桌子，你把你的熟食煮完了，把它移开所谓的生食的部分，这个地方其实就是一个最简单的化解。接下来呢，我们来聊一下所谓的冰火煞。什么叫做冰火煞呢？冰火煞跟水火煞的差异是，冰火煞是由冰箱构成，因为冰箱这个东西的温度是比较低的，煮饭的温度是比较高的。那当你在煮的时候，如果你的后面是冰箱，前面是火，那你的血液循环就会出问题。那你每天这样煮的时候，你后面凉，前面热，那你后面就会痛，所以久了之后，妈妈就有背痛的问题。哦，妈妈背痛，心情就不好，不好就会打小孩，对，会骂爸爸，哦，会骂爸爸。
怕爸爸晚上打小孩，所以要很注意，要非常小心。所谓的冰火煞，其实是会造成煮饭的人的身体上面的健康。没错，没错。那这个解决的方法是不是蛮单纯，把冰箱挪开就好了呢？对，就把冰箱挪开或有点距离啦，不要让这个温度影响到煮饭的人，其实就可以解决这个困境。好，那还有第二个方法，如果你家里面比较有钱的情况下，你的厨房够大，你可以把你的这个冰箱隐藏起来，就是做一个这个滑门，或是做一个这个门的部分把它隐藏起来。这样子呢，你这个冰箱的温度啊，就不会直接影响到那个煮饭的人，等于有一个遮挡啦，而且美观上其实也可以藏财。可以藏财是个非常重要的提醒啊，观众朋友。第三个煞气是所谓的梁压灶。梁压灶是个怎么样子的概念？梁压灶的这个结构跟冰火煞有点像，它都是血液循环变慢造成的问题，只是这个是头痛。你知道，就梁压灶是因为你这个灶嘛，在这个梁的下面，然后你在煮饭的时候，每天煮的时候，因为这个梁的是金属密度比较高的一个东西，因此呢，你在煮的过程中，你的妈妈的这个头的血液循环就会变慢。变慢，他就容易头痛，所以教小孩已经很头痛了，他煮饭也头痛，那你就很危险了啊！因此呢，这个梁压灶这件事如果要解决啊，其实我觉得关键还是要把这个梁啊，要做位置要做一个处理是最好了。如果灶能换位置是最好，如果真的不能，那就做一个把梁包起来的做法，但这个比较有限，只是会有一些改善。所以梁压灶跟冰火煞的部分，其实它有一个蛮异曲同工之妙的地方，其实影响的都是在煮饭的人。那最好的化解方法其实就是把它修掉，或者是说视觉上不要直接被看见，这样子的话其实就是有效的化解它。如果你在梁柱那边做个吊柜啊，或者是一个收纳柜，其实都可以，也可以去增加收纳，也可以去化解风水上面的一个问题。接下来的煞气是所谓的厨风煞。老师，厨风煞是个怎么样子的概念呢？厨风煞是一个比较少见的煞啦，就是指说你的这个灶后面还有一个窗哦，所以你在煮饭的时候，这个风一直吹进来哦，然后你的火就会熄掉。那你想每天煮饭已经觉得很烦了，结果没想到风还一直被吹熄你的火，那你就更，所以这时候就更容易怎么样，骂爸爸打小孩，所以妈妈就更愤怒了。是。另外一部分就是厨房是我们的财库的收纳地嘛，你看这个做法，你的厨房会直接被看透透啊。所以呢，如果楼层不够高的情况下，其实别人一眼就看到你们家的冰箱啊、这个厨房啊、琉璃台啊什么全部被看完，那全部被看完你就难以聚财啊，这个问题还是会比较大，就会破财。破财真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因素啊，老师。那我们该怎么化解它呢？一般最少是你窗要关起来嘛，你窗关起来，煮饭的时候不要开窗，这样子至少火不会被吹熄了。第二个是，如果你想要避免这个被看穿的点，你可以贴那种非常颜色深的黑色深的胶布，直接把这个窗整个贴掉啊，就比如说你不开的时候它整个是黑色的，不会有任何光，也不会有任何气进来。这样就可以避免说你被看透透的问题了。除风煞的解决方式还蛮单纯的，第一个就是少开窗，第二个呢，你可以用一些有色的，例如像卡典西德这样子的建材来去做一个简单的化解。第五个我们来分享是有关于神明还有厨房的关系。老师，神明桌其实在家里面，现在的房子这么小，要供奉神明是个不容易的事。那神明桌摆放位置在厨房，它会有怎么样子的禁忌？其实神明这个东西哦，建议还是找专业的老师来帮忙摆。为什么这样讲？原因是因为现代的房子都比较小，以前房子比较大，所以以前做神明桌的位置哦，容易做到完美的位置，现在都要很多取舍啦。原因是因为房子实在太小了。那我们这一集讲到的是厨房嘛，像以前讲的就是神明不能对到厨房，或者说不能够背对厨房，就是说神明的背后不能是厨房，因为厨房会有厨余嘛，会有一些臭味啊，还有油烟啊，这样对神明都是不敬啊，所以是不能这样子做。如果这样做的话，你家中这个财库或人丁就会不安啊，所以这个是一个比较大的问题。那我来帮观众朋友好奇问一下，如果假设现在我们的居住空间这么的狭小，而我又一定要放神明桌，又必须要紧邻厨房的时候，我有怎么样子的化解方法吗？其实我有一个建议是，你不要让神明桌的隔墙之后紧贴在你处理食物的地方啊，就是你至少那边作为一个储藏柜或是摆东西，然后不要在那边煮，也不要在那边切东西，这样可能会好一点。等于说你在神明跟料理的空间中间，虽然那个地方叫厨房，但中间至少隔了一些置物的地方会好一点。或者是说，如果你家的这个墙很厚，
就是说以前你这种隔板木板隔间墙是绝对不可以的啦。那如果你有那个水泥墙比较厚的情况下，你认为这个污渍啊，这个油烟不容易传出来到神明桌，所以你背对着也还 OK 啦。但面对着肯定是绝对不可以就是了，建议你要做一个隔挡是比较好的。所以厨房对神明的部分呢，我们这个地方其实简单的化解方法，第一个是有关于如果你还是尽可能在后面去做一个收纳柜，那不要让它距离那么近。第二个老师有提到的是有关于墙面的厚度的问题，如果你原本是用砖墙不是用一般的木做的话，其实距离起来感觉起来是还好的。第三个部分就是帮你的厨房加一扇隐藏门或者是门挡，去让这个油烟不会直接出来，这个其实就是很好的化解方式。好的，接下来想要请简老师来帮我们来重新复习一下今天的五个风水的煞气。好，我们今天关于厨房方面，我们讲了五个要注意的煞气啊，那分别是这个水火煞、冰火煞、梁压灶、厨风煞以及这个厨房对神明桌了。那我们这边这五个煞，我们分别来跟大家做一个简单的总结。水火煞就是原因是来自于生熟食物的混杂，导致这个吃东西容易拉肚子，所以要想尽办法把它们隔开，这样的情况下你就不会混在一起啦。那冰火煞呢是温度的问题，所以一边热一边冷，所以最好的做法就是把冷的这边给隔开，例如说把这个冰箱给挪开啊，或是把冰箱的里面做一个隐藏的冰箱，做一个隐藏门把它隐藏起来，这样温度呢就不会影响到这个煮饭的人，那也就不会造成他身体不好。第三个呢是这个梁压灶，梁压灶是说啊，这个梁啊在上面的时候会有金属密度很高，所以导致煮饭的人呢容易受到这个影响，所以导致他可能会头痛。那最好的做法呢是把这个梁给包起来，但你把这灶移开肯定是个好方法，但如果移不开，那你就是用把这个梁包起来，去降低这个金属对煮饭的人的影响。那同时间还可以多一个这个收纳空间啊，这就是比较好的。第四个是厨风煞，厨风煞呢，这个做法是你在煮饭的时候啊，旁边有一扇大窗啊，那大窗会有风吹进来把火吹熄。第二个点呢，是会一眼看穿你的这个财库，所以要做方法，第一个把窗关起来，第二个呢，用这个特殊的建材或者不透光的方式把它遮起来，不要被看穿，这样就可以避免这个厨风煞的问题。第四个，我们讲完了厨风煞之后，来讲第五个，就是厨房对神明桌啦。首先是这个神明桌，最好还是找专业的老师来摆，因为他要做一些取舍。那如果你今天遇到的问题是这个神明桌跟厨房太近，或是说你面对的他，那该怎么办？第一个呢，是尽量让它中间有距离。如果你是背靠着厨房的情况下，让背靠这面墙的后面呢、不要直接是这个灶或处理食物的地方，做成一个收纳的地方是比较好一些，至少让料理跟神明之间有一点隔开。第二个呢是，如果你的神明桌是直接面对到厨房，建议把你的这个厨房做一个隐藏门，把它隐藏起来，不要让这个油烟啊，或是我们这种厨余的味道飘到，或是让神明看到，这样的话对神明不敬，我们就可以来避免这样子一个问题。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讲的五种关于厨房有关的煞气，希望大家今天都有所学习，可以避开哦。厨房呢影响了我们全家人的健康哦，因为你说我的伙食其实来源自于厨房嘛，不管你是要吃的安全啊，还是说影响着家中的财库，其实厨房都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位置。然后刚刚老师也特别提醒了，就是有关于我们的妈妈女性啊都非常常窝在厨房，所以呢厨房又拥有一个好风水其实是非常重要的。节目的最后呢，我们来做一下一些行动呼吁，如果呢你对于客厅的风水是有兴趣的话，你可以打开我们右上角的资讯卡。对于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对厨房的风水有任何的问题，也欢迎在我们下方留言，我会邀请我们的简老师来到我们的现场来回复大家的问题，最后来帮大家做一个 Q&A 的总整理。最后我们下一集还要介绍浴室风水，我们会再度邀请到简老师来到我们节目现场。那我们节目今天就到这边咯，大家拜拜咯，拜拜。